吓到了，有点误会。生日快乐！有被看到吗？你的录的最好。哎，所以我刚刚没按到我录音。看得到，博彦这一次照得很清楚。OK，副总你不用，哎，那个陈慧你不用努力。对啊，真的。因为博彦那一次真的照得很真的。哎，那他传给大家好不好？对对对，博彦这一次你来看，你来看，哎，真的。凯婷对，哎，那现在更漂亮。博彦，你那支可以传给大家，是不是可以可以啊，你不用了，给他录，你看他这不是叫错名字，报出去。他讲的是别人。你那是什么手机啊？卖给我。他比那个时空他手机是什么手机？真的。可是博彦，凯婷，你没有把它用大一点。我不拍了啦，那只拍那么好。那只真的拍得很好哎，这只是什么？这是什么啊？素食。素食哦，哇，他们在讲你耶，可是你怎么没给他用大一点？哇！这样好不好？爱心的爱心吗？哇，好美哦！就今天好有创意哦。哦，圣诞树的感觉。你要看，博彦这一只很漂亮，不要看那个。要来要看一下。哇，好强哦！这一张还是很美哦。今年有比去年好看吗？陈凯婷，到底你有没有按到录影？有了哈，哇，2分多嘞！我家客厅房睡觉区。哇，要怎么录音暂停？再点一下就好。不行不行，还没，爱心爱心爱心。还没完。有啦，有美哦。可是你没有把它放大。那你刚刚就不帮我用，手好酸哦。没换个手啊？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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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看一下看一下，我现在没你现在可以很美很美很美很那美。只也很漂亮。对啊。没有，博彦这栋也有。应该不用吧？他水舞了。你这个可以把它拉近。哇，是很哇，可以啊，可以拉你拉。可以啊，只是刚刚很紧张。把它拉紧。你拉好美，哎，真的，今天宝贝好美啊！还有那个，还有图案我呢。知道你那么黏我，现在就不黏吗我，这样不行然后我心碎。这样。因为太近，它就拍不到顶端。哦啊，漂亮漂亮！哇，大家换手，博彦你休息一下。有拉紧，有我扶的，有啊有我扶的。有哈，你扶着哈。对对对，OK 哈。，OK，哎，你要不要按掉？今天没有，可以。博彦你应该看有一个人过。推他精油，好不好？有一个人爱他总比呢。很多哇，3分钟了耶。大家都爱他更好。对，很久哎。对啊，今天是要放今年放5分哦。今年有扩大啊。听说是，哎，你在打哈欠呢。你看那只手机就好，你何必呢？哇，可是那只手机超屌的。对，那只手机他会传给我啊你。的手帕不见了，对不对？又不见了。手帕我刚才不是有给一个吗？你有收好吗？还1个就哇，天灯。哎，今年的绘画， iPhone 丢了啦。对啊，奶奶呢？我的好像也不行。对啊。哇，啊，素食还国产的。他叫你们把 Apple 丢掉。哇，然后全部都换成。哇，很漂亮，很漂亮。哦，他那个手机真的很厉害。真的，我觉得比我们真的肉眼看的还好。真的。没有副总的那个都没有这种效果。副总比较雾。对啊，因为我可能是放大啦，你贴在玻璃上看看。我可能是两个差好多你能不哦。能贴玻哎，璃？现在是怎样？2个差很多。不一样。你也不能贴在玻璃。不行，因为我那边后那面有。个副总那只好像火烧101嘞。不要接，我觉得博彦这只不一样哎。真的。